怀孕了以后，好像驯鹿们都知道我怀孕了似的。平时喂它们的时候，它们都会过来啊，拱我呀什么的。怀孕了以后就不会。我记得我挺着肚子在它们面前露出来的时候，它们可能觉得还挺好奇的，过来闻一闻。而且那时候加尔塔在肚子里还动了一下子，它可能也感觉到外面有鹿。对于加尔塔来说，他最牵挂的是陪伴他一起成长的大白。大白与加尔塔同岁，他们也知道他是小朋友，就是会跟他一起玩啊，蹦蹦跳跳的小驯鹿崽，围着他，他俩追赶着跑着玩，可好玩了。